方向靠前，我非常天真，你是不是我强项，一转眼就完，我飘向靠前，考题真的很难，交了白卷很失望，我趴在桌上。有人说他打了一夜电玩，考试不想去管，有人死背一堆文字，脑袋一片空荡，有人对考试无感，继续上网四处流浪，有人为了梦想，为了饭碗当拼命三郎，我整夜在家里苦背着历史地理，老师给的 tips 要一直复习，不要忘记，我埋头看着笔记，思考着多少问题，往返在三年二班课室，内心想着考题，求老天保庇，这次能够考好成绩，读书不容易，要依然坚定不放弃，老师的问题要选 AB 还是 CD， 就算有准备出任就失去记忆，对不起老师，我的成绩应该很烂，脑袋在摇晃，没有任何人来帮忙，拔地到头昏脑胀，都看不清前方，我飘向靠墙，我非常紧张，你是不是我强项，一转眼就完，我飘向靠墙，考题真的很难，交了白卷很失望，我趴在桌上，最后考试被打，回不去的考场。哦哦，你好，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。那我知道最近考试要到了，很多人在应付那个 UPSR 还有 PT3， 那我自己也经历过学生时期，所以我知道考试的压力，所以呢，今天我就特别穿上了校服来祝所有的考生们考试顺利，加油加油加油！那记得考试过后要观看我的影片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